喜儿，来，喜儿，娘带你去看大老虎，好不好？嗯，乖啊。我的八岁心一直让我等到了年过三十，兜了几千里的路，皇天不负苦心人，总算是让我等了。这么漫长的追寻，真是前程如梦。经过了这么多的流浪和别离，我们居然还在人世间找到了彼此。我们都感谢老天爷这一切的安排。